道原本想找他弟弟一起出门前往祭典，但四处都看不见他的身影。正当有一郎想去下一间房找时，无一郎在他的相反方向叫住了他。石头兄觉得这小表情真的是萌萌哒，好想上去咬一口啊。无一郎在另一侧门呼叫哥哥，有一郎循着声音找了过来。有一郎走近时发觉无一郎的穿着不同，再仔细看清楚些，原来是女装御衣啊。有一郎怀疑他穿错了，问道，你那身是什么打扮啊？但无一郎却没有回答哥哥的问题。原来无一郎穿女装并非是自己的主意，是宇髓天元的三个老婆帮他换上的。不过他竟然能接受这身打扮，可能是有什么因素。正好这是哥哥叫唤自己，看到了哥哥只穿了正常的男装雨衣，灵机一闪，不如哥哥也穿吧。这个想法得出后，便拉着他进入房间强行换装。雨一郎表示强烈不满，无一郎认为只有自己有女装穿，雨一郎会不开心，所以公平些也让他穿，哥哥一定会开心的，这是无一郎的想法。换上女装后的有一郎可爱度更高，由于是双胞胎，无一郎也同样可爱，加上双马尾的绑法更加增添了活泼感。对于被强换上女装的有一郎当然生气了，幸好无一郎多番请求才能让有一郎继续与女装示人。天元的妻子们帮石头兄弟换装后叫无一郎先去祭典，他们去帮天元更衣，所以正好无一郎就在路上碰到了炭治郎，之后就是热情的打招呼。炭治郎注意到是谁叫自己，正想开口叫他名字时，冲击性的画面令炭治郎非常惊讶，这是无一郎吗？经过上回有一郎的女装御衣后，轮到无一郎展示自己细心打扮的女装了。炭治郎被无一郎的女装御衣吸引后，莫名其妙的脸红了起来。香奈乎在他的身后看到炭治郎的表情变化，香奈乎在想，炭治郎你在脸红个什么鬼。无一郎平时都是面无表情的，但对着炭治郎就好像换了个人格一样，活泼的声线以及动作，无一郎毫不介意自己穿女装御衣和其他人的目光，和身后的有一郎是完全相反的。然后炭治郎的考验来了，炭治郎惊呼道，你这是什么打扮啊？香奈乎也没有想到这个发展走向，原本好好的和炭治郎在谈情说爱，谁知道无一郎突然出现，看着他们时觉得有种讨厌的感觉，这是醋意啊。想不到作为炭治郎的女朋友连男生的醋都要吃了，香奈乎认为一定要做点什么，然后他伸出手拉住了炭治郎的衣袖。香奈乎对于炭治郎之前的反应表示出了不满，希望不会真的生炭治郎的气吧。香奈乎要想想怎样反击了，之前被无一郎的突击先胜一局，不过香奈乎是不会认输的，都是炭治郎过大的反应加脸红的错，是香奈乎吃醋了。当被他叫到自己的名字时，炭治郎像做了亏心事一样吓得弹起来，他慢慢回头等待香奈乎说话。难道这就是成为撩住的最高境界吗？连男人也不放过。香奈乎拉着炭治郎的衣袖说道，真是的，满脸的不爽，眼前这么一个大美女你不撩，竟然去撩一个穿着女装的可爱男。炭治郎担心香奈乎是不是真的生气了，幸好也没有到这地步，但香奈乎也有不满，醋意着他说了，不要东张西望，意思其实就是不准看其他女生，男生也不可以，只准看自己。不过温柔的香奈乎语气不会这么强硬，炭治郎希望你能反省自己的过错啊。弥豆子在旁边给哥哥呐喊助威，哥哥加油。而有一郎被换上了女装御衣，又看到了无一郎没有理自己去找炭治郎了，生气的都想要回家了，有一郎好可怜啊。无一郎香奈乎双方先后各赢一局之后，除了炭治郎要选择谁胜出之外，也请大家投票谁才是正宫之位呢？最可爱最心动的是活泼的无一郎还是害羞的香奈乎呢？炭治郎被夹在中间不知所措，香奈乎主动出击抱住了炭治郎的手臂，无一郎不甘认输也抱住了另一边手臂，然后演变成了双方决裂。弥豆子在旁边继续呐喊助威，有一郎实在是看不下去了，默默地表示我想回家。善意和一只柱被指派去买一些饮料回来，原本只是买饮料的，但是一只柱一看见天妇罗就磨不开脚，一回头善意就看见一只柱果然去偷吃了，嘴巴上还残留着北极虾的小尾巴呢，顿时十分生气，他用手指着一只柱，这些不是用来买天妇罗的钱。一只柱转过头去让野猪头头对着善意不耐烦地说，头头。这时候他们听到外面的动静不由疑惑起来，外边发生什么事了？善意从店内出来就注意到泥豆子身边站着一位可爱的女孩子，墨绿色的长发，大大的蝴蝶结，还有着沉着的气质。善意又发挥了遇到可爱的女孩子就会冲上去的特质，跑到这个女孩子跟前，小姐姐你好啊。被莫名搭讪的女装有一郎心里冒出一个巨大的问号，善意一边撩着头发耍帅一边搭讪，你很可爱，可以告诉我你的名字吗？
虽然山一现在有了泥豆子这个女朋友，但是他不安定的遇见女孩子就骚动的性格却仍然改不了。在一边的伊之助无语了，从头上冒出了六个小点点。不过善意这次可是搭讪错人了，这可不是可爱的女孩子，而是可爱的男孩子。话说有一郎的打扮是怎么回事？真是太让人误会了。无一郎的女装扮相是不是更可爱呢？知道善意话里话外的意思，和无一郎性格相比性格更加暴躁的有一郎立刻竖起了中指，一副被善意狠狠恶心到了的样子。我是男的，你这个拖把头，哪只狗眼看出老子是女的？你精虫上脑了吗，夏三拉？一边目睹了全过程，知道善意又去搭讪漂亮女孩子了的泥豆子生气了，头上也长出角来，浑身上下的血液都沸腾了起来，烟沉沉的喊了一声善意，捏紧了带着暴血效果的拳头就捶了上去。善意，花心。这是泥豆子第一次为痛恨仇恨以外的事情生气，第一次喜欢别人想和他开心相处，结果喜欢的人却在搭讪其他的女孩子，这让他不安，因为想要发泄这种不快而忍不住对着善意攻击。善意被泥豆子吓得眼泪都要掉下来了，求生欲让他马上求饶，小泥豆子你听我解释。然而泥豆子哪里听得进去，仍然是气得头上冒烟。善意，你太过分了。巨大的能量在夜晚显得特别显眼，就连河对岸的蝴蝶人都注意到了这次不同寻常的能量波动，不禁疑惑发生了什么事儿。不过眼下他还有更重要的事情，没时间去细究这些，忍不住叹气。自从民宿事件发生之后，又有很多事儿让他纠结，义勇的事儿、姐姐的事儿等等，都让人烦躁。他打开手机想着转换一下心情，就看到姐姐香奈会上传的一些图片，他握着手机的手紧了又紧。姐姐可真是做出来了，他震惊地看着自己和富冈义勇的亲密照，其中一张居然是趴在义勇身上。等等，连这个角度也有，他太不敢相信了，姐姐到底是怎么弄到这些照片的？他往下翻，又看到了一张他想要从富冈义勇身上起来却被炭治郎等一群人围观的照片，他气愤的手抖，心想这张也是。压抑住自己狂躁的心情，便继续看下去，这一张居然是他强吻富冈义勇的照片。天哪，连对方震惊的不敢相信的样子都拍得这么清楚，真是让人很羞死了。姐姐居然把他的黑历史摆到了网上，居然除了拍下历史性初吻照之外，还有那么多他根本不知道的角度。至于香奈会在图片下方配了什么字句，他就算不按下去也能猜得到啊，肯定是例如我家妹妹长大了，现在大家面前恩爱这些话。想到这些羞耻的话，蝴蝶人捏紧了拳头，恶狠狠地发誓，看着吧，我要好好捉弄你，下次轮到我好好报答姐姐了，一定要计划一个完美无缺的点子。这时不知道什么时候出现的富冈义勇听到蝴蝶人的话，突然出声，我也是要好好捉弄他。忍不禁吓了一跳，上次撇下义勇自己逃跑后，他一直故意避开他，没想到还是让人找到了。义勇突然阴沉着脸走向前，恶狠狠地把手直接搭在了蝴蝶人的头上，一副要找他算账的样子。蝴蝶叛徒。蝴蝶忍愣住了，在想这还是第一次义勇对我生气，感觉很新鲜。不是，现在不是考虑这件事，有什么办法令他的怒火消消呢？他丢下他逃跑还躲着他，确实有些不对吧。这时一阵压迫感突然从他的头顶上传来，他有些疑惑地想，义勇为什么把我的头往下按，好强势啊，难道是想要我道歉？这个时候他也听到富冈义勇说，木工，首先你应该有话跟我说。以为自己理解了义勇意思的人，难得顺从的露出一副弱小可怜的样子，顺势道歉。抱歉。但义勇的脸色却没有好转，蝴蝶人不住心想，莫非还有别的原因？这时富冈义勇的手微微用力，强迫他抬起头来，鲜少看过义勇生气的样子，莫名就感觉这样的义勇也好帅呀，心想我为什么会害羞啊。他的心跳加速，
不由期待义勇会对自己说什么。不刚义勇靠得更近了，都是因为你害得我睡眠不足。蝴蝶人以为自己听错了，相互什么？义勇盯着他补充道：“你要负责任。”任完全不知道怎么给反应好，声音颤抖地问：“什么责任？”义勇少根尖的说话方式令人误会，黑人满脸通红。其实义勇说的睡眠不足是忍自己淘宝后他被大家轮番质问而睡不着导致的。义勇虽然可以解释清楚，但他没有，所以演变成这样，现在更是说出负责任的言论。这些话甚至引来围观人士注意。最近的年轻人真是开放，那个男生有点可怜呢。人感受到周围人在看这边，感到十分在意，非常想跑去解释，误会了，完全都是误会啊。但是义勇却完全不理会旁人怎么说，似乎不想就这样放过他。这蝴蝶人心不在焉，不满了：我刚刚的话听不听得到啊？明明稳过我的说负责任啊。围观的群众都震惊了，蝴蝶人也惊讶极了，眼睛睁得更大了。 你还记得？人现在真想找个地洞钻进去啊，为什么要说这些，还当着那么多人的面？最重要的是义勇怎么会记得接吻的事儿？恼羞成怒的蝴蝶人企图用阴阳指令义勇失忆，然而就算是被狠狠地戳了腮帮子，义勇薅着染头发的手却没有放掉，问：为什么又用手指戳我？蝴蝶人面色通红说：快些失忆吧。结果他们就这样僵持了一段时间，人的阴阳指持续对义勇的面部进行攻击，义勇终于抵受不住，放开了放在染头上的手，揉了揉自己红肿起来的腮帮子。 好疼。蝴蝶人试图保持微笑，保持优雅，但事到如今他怎么能忍得住？谁叫你还记得这件事？他别开视线，不敢看福冈义勇，红着脸犹豫地说：那么你还记得多少变成小孩的事？人现在很怕义勇说出他记得所有事，如果这样他会非常害羞的。这时义勇沉默了，小小的回忆碎片渐渐合并成了一幅幅完整的画面。他那时发生过的事儿，做过的事儿，尤其是和眼相处的点点滴滴，他全都记得。安慰他的蝴蝶，摸他头的蝴蝶，戴着眼镜的蝴蝶，灭掉童墨成为抬棺手的蝴蝶。其实他已经记起了小孩的所有记忆后，但还是勾了勾嘴角。之后他决定这样回答：我除了被你强吻的事儿，其他都不记得了。明明知道说出这句话人必定有所反应，但他还是一本正经了说出这番爆炸性的言论。强吻明明是意外。蝴蝶人听到义勇说到这件事儿，再也忍耐不了了，他一定要用他的物理性失忆手指把这一段记忆也消灭。他再次举起手指往义勇脸上戳：你还是去失忆吧。但是义勇却迅速地阻止了忍的攻势，抓住了蝴蝶人的手腕。义勇还露出了一副有点轻松有点无奈的样子。接着义勇反击的时候到了，义勇突然喊了一声：蝴蝶！动弹不得的蝴蝶人听见义勇叫他有点发愣，是什么意思？不过这不重要，去失忆了。非常恐怖的手指攻击还没有停止，但是义勇却制止住了。大概只有长期受着忍攻击的义勇才能制止住这样具有限化的手指攻击吧。义勇抓住忍的双手没有松，他淡淡地说：轮到我的回合了。蝴蝶愣住了，有点紧张，回合什么的他要做什么？轮到义勇的进攻回合，义勇认真地看着蝴蝶人：做好心理准备了吗？忍完全不知道义勇要做什么，看着义勇认真的眼神，又疑惑又害怕。蒲刚先生，准备什么？终于来到了义勇最重要的时刻，现在的人对义勇来说是再好不过的机会，他当然不可能会放过，他要将学过的知识都运用在这里，狠狠地亲上去。经历一些事件，他们终于再次接吻，这次竟是由义勇主动进攻，人也是万万想不到啊。义勇从忍的身后发挥他的高度优势，封锁忍的逃走路线，强烈的亲吻攻势让蝴蝶忍震惊不已呢。义勇这连贯的动作是哪里学的？香奈会为了庆祝石尼的生日，特意自制巨型秋饼送给他吃。
天日快乐，不死川君，送给你最爱的秋饼。巨型秋饼直接怼到了石泥的脸上，石泥摆着手，客气了，虽然想吃，但是这关乎面子问题，不想其他人看到啊。玉随天元的三位妻子帮了石头兄弟换装后，想帮天元也换上女装看看，他们热情地围在天元身边，夸奖天元，天元大人好可爱呀，实际上却露出一副想要看好戏的样子。过了一会儿，天元的头上被戴了华丽的蝴蝶结，身上也被换上了女士的浴袍。老婆们看着换了装的天元称赞，天元大人好可爱啊，天元也愣愣地称赞回去，老婆们的化妆真华丽。老婆们想着可以教天元化妆，因为天元的化妆技术真是杰出一手，幸好有三位懂得化妆的妻子把天元打扮得这么美丽呢。天元要求的华丽也做到了，来个自拍照之后，他们终于可以出门了。好，出发，必须快点了，其他人都已经出门去参加祭典了。任现在的思绪更乱了，心脏扑通扑通的响起，然而义勇似乎还不想放过人，报复一般的在他耳边说，报复你啊人姐姐。蝴蝶人的脸更红了，义勇用的是他小孩状态时候对人的称呼，义勇到底跟什么人学过这些技巧啊。义勇说完话却没有接下来的动作，他想起边缘人的求生技能，超过100种不会被讨厌的方法这一本书，心道接下来要怎么做，书里面没教过。然而此时人却已经被他的一系列操作害羞到晕倒了，或者说是社会性死亡了，连灵魂都出来了，不过灵魂似乎心情很好，是错觉吧。义勇维持着之前的姿势，却突然间发现人是真的晕倒了，这时他也露出了几分不知所措，义勇连忙用绷竹抱抱住已经灵魂出窍的蝴蝶人，感到措手不及。灵魂出窍的人心里却在想，明明只不过是个边缘人，哪来的撩人技巧啊。义勇抱着蝴蝶人头上直冒汗，怎么办，他完全醒不过来啊。义勇和蝴蝶人都没有注意到他们正在桥上的互动被望远镜后面的眼睛看了个正着，一边看还一边感叹，哎呦呦，人真可爱。新恋会举着巨大的望远镜，眼睛一眨不眨地盯着桥上的画面，故意提高声音道，真羡慕呢。这就让一边的不死川石泥都感到无奈和巨大的压力，另一边甘露寺和一黑也穿梭在祭典的热闹氛围里，他们也在约会呢。命林拉着小班内的手朝他想去的那个摊位跑去，一黑先生快一点了，一黑小班内的手被紧紧地握住了，突然的身体接触对于害羞的他满是甜蜜的负担，他的手几乎要抖了起来，满脑子都是和甘露寺牵手了，和甘露寺牵手了。米莉的好胃口让他在甘露寺对庆典的吃食特别关注，正当一黑和甘露寺甜蜜的约会时候，突然听到一声巨大的吼声，真好吃啊。这叫声吓到了一黑和甘露寺一跳，炼狱驯兽狼正在一个面摊前面大吃特吃，看着他吃炒面这么激情澎湃，甚至还产生了一股强大的热气，周围的人却都被他吓到了。炼狱原本的意思是想宣传食物，但他的气势却把路过的人都吓走了。甘露寺第一次见到有人吃东西会吃得这么热血沸腾，不禁被动静吸引了，去到炼狱不断叫好的吃的所在地。驯兽狼注意到两人，大声跟他们打起招呼来，哇、哦，甘露寺和小班内吗？蜜梨脸得红红的，也喊了一声，炼狱先生吗？小班内问，驯兽狼负责摊位小食吗？能够在这遇到大家都很高兴，炼狱驯兽狼在炒面摊位前面激情澎湃地招呼大家吃炒面。吃炒面吗？来，驯兽狼吃的炒面居然是自己摊位上的，被炼狱叫声换来的除了蛇链还有风花组合，所以现在摊位上除了蜜梨和小班内，还有更早就已经到了的石泥和香奈会。香奈会问道，格鲁斯你也来吃炼狱现身整的炒面吗？蜜梨很惊讶地问，炼狱先生亲自下厨吗？小班内也说，我不相信。这时大家都拿到了炼狱先生炒面摊位的菜单，他们都想试试炼狱的炒面。
菜单上面写着不知火炒面、炎天升腾炒面、盛盐之漩涡炒面、盐湖炒面、炼狱炒面。命里兴奋极了，很快就下了单，好像很好吃啊，我要一份盐天升腾炒面。小班内虽然感到怀疑，但还是下了单。为什么会用招生的名字做食物名啊？不知火炒面，是你也决定好了，盐湖炒面。肖奈慧说，那么我要盛盐之漩涡炒面。大家都下完单，而且点的都是不同款式的炒面，然后炼狱先生就忙活了起来，干脆利落的使出了四种招式，正是不知火、炎天升腾、盛盐之漩涡和炎虎。原来炼狱正是用炎之呼吸制作炒面，于是食客都看到了这场精彩的剧场烹饪。话说这里面的五款炒面，大家会想起哪一款炒面呢？华丽的炎之舞步吸引了食客的目光，而用炎之呼吸制作出来的炒面味道如何呢？看着被炼狱先生手中拿着的四大盘香喷喷的炒面，四位食客不约而同地发出了惊呼，哦，炒面看起来很好吃的样子啊。大家不禁又觉得疑惑，炼狱炒面看起来很不错，为何就是没人来吃呢？摊位前冷冷清清的呢。就在大家流着口水准备接过去大快朵颐的时候，炒面却没有送到他们的面前，难道忘记了什么程序吗？大家都很疑惑地看着被收回去的与自己相隔甚远的四份炒面，下一刻他们就知道了，炒面不是给他们吃的，是给他们看的。另一信寿郎把四份炒面收回去之后，就双手拿起筷子，施展了双筷子流火速吃了起来，一边还不停地称赞，真好吃真好吃。蛇恋和风花这两对情侣都傻眼了，原来炼狱的炒面最后步骤是吃炒面啊，当着他们面前吃掉他们点的炒面，太残忍了吧。香奈慧被这一系列操作弄得无语极了，牵强解释，哎呀，炼狱先生是肚子饿了吗？甘露寺眼睁睁地看着炒面被吃光都哭了，我的炒面，炼狱先生好过分啊。小班内两眼空洞，为什么？是你也觉得汗颜，怎么回事啊？炼狱仙寿郎埋头大吃特吃，真好吃。弟弟千寿郎连忙向四位食客鞠躬致歉，真抱歉。千寿郎拿出一块写明了注意事项的牌子给众人看，上面写着，本店不提供食物，是观赏摊位，顾客付钱欣赏厨师精彩的进食表演。千寿郎很认真的道歉，因为是兄长想出来的点子，让大家造成了困扰，真的很抱歉。正当炼狱他们为炒面的事儿吵起来的时候，一窝座出现了，勾起嘴角，真是精彩呀，新手郎。炼狱听到有人叫了他的名字，便抬眼看了过去，一窝座一脸兴奋，我有个很棒的提议，你也加入无惨大人的。原来一窝座见识到炼狱的炎之呼吸炒面法，想让新手郎也加入到无惨的餐厅。新手郎还没等一窝座把话说完，我拒绝。一窝座握紧拳头不放弃，继续说服炼狱性兽狼加入吧，但是性兽狼拒绝的决心也是绝不改变的，我拒绝，加入吧，我拒绝。双方就这样吵闹了一段时间，正当他们随时开打时，炼雪找到了一窝座，不知先生不可以打架啊。一窝座的手被炼雪拉住了，他惊讶地看着出现在这儿的心上人炼雪。炼雪出现后，一窝座的目光就粘上了，再也移不开了，心里咕嘟咕嘟地冒出气泡来，今晚的炼雪真可爱啊。炼雪的出现平息了一场战斗，一窝座不想在炼雪面前太过暴力，炼雪被炒面吸引，你好，我想要一份炒面。新兽狼兴致高昂地问，要买哪一款炒面？想要。还没等炼雪说完，一窝座忍不住冲动先点了单，握着拳头说，炼狱炒面。炼狱听到后沉默了下来，笑容也瞬间不见了。这一段尴尬时间维持数秒后，性兽狼开口，炼狱炒面只能由我来吃。炼雪难得阻止博智避免开战，难道又准备爆发下一场？炼雪头上都出汗了，我只是想吃个炒面而已啊。一窝座收割了一整晚被拒绝的怒火，继续针锋相对，有趣，那就抢先吃掉你的炒面。炼狱性兽狼也是很坚决，我拒绝。于是战斗要开始了，千兽狼没有阻止哥哥，还把锅铲递给了性兽狼，兄长要加油啊。性兽狼斗志昂扬地接了过去，谢谢千兽狼。正当炼狱和一窝座开战时，炭治郎和泥豆子刚好路过，炭治郎打招呼，甘露寺小姐和一贺先生。
米莉也马上开枪他们。炭治郎君啊，而一个小班内黑着脸摆手，让炭治郎离该子森米莉远一点，不要靠那么近。原本善意也是跟炭治郎一起的，但是因为惹了泥豆子不开心，就没了游玩的心情，正躲在一旁扒拉着一个水桶哭呢，露出来的眼泪差不多把桶都装满了，他的脸上还有泥豆子留下的深深的巴掌印。善意想起泥豆子举起拳头露着脚的样子，颤着声音呼唤泥豆子。小葵和一只猪坐在不远处的花坛边上，两人共同围着一张格子围巾，一只猪有些嫌弃的抱怨，你很热啊。小葵把红红的脸埋在围巾下面，毫不犹豫地把话顶回去，闭嘴，猪猪这么好的机会都不会把握，哎，猪妹都替你着急啊。炭治郎看着面摊上面的场面，注意到火药味很浓，疑惑了，这里发生什么事儿了？蜜莉主动解释，令先生和鬼打架。小班内看着蜜莉和炭治郎聊天，莫名的感到妒忌，他朝炭治郎甩一甩手，一副感人的姿态，走开。炭治郎的注意力都在观战上，看着炼狱和伊沃佐对峙的场面，眼睛都直了。伊沃佐说决胜负，驯兽狼回答好吧。使出奥义前的驯兽狼爆发出来的火焰燃烧了四周，果然是十分强大可靠的炎柱啊。四柱们终于看到了重头戏，场面食材都准备就绪，只要炼狱使出炼狱就行。伊沃佐也是做好了准备迎接炼狱攻击的准备。炼狱一本正经地说出自己要吃掉所有炒面的话，我会履行我的职责，不会让在场的任何人吃掉炒面。另一边，四柱以及后来加入的同伴站在后方，一边谈恋爱分享花生爆谷，一边欣赏炼狱大战一窝座。炭治郎把桶举到香奈乎面前，好吃吗？香奈乎点头，嗯。香奈乎举起食物往石泥嘴里塞，我喂你吃啊。石泥害羞地别开脸，住手。蜜莉拿着加大版的巨大爆谷桶招呼炼雪一起吃，炼雪你这笔要吃吗？而泥豆子摘掉了咬在嘴上的竹子，他的爆谷在竹筒里面。另一边一只猪也在狂吃，好吃好吃。而善意还在抱着桶继续哭呢。石头兄弟不知为何化身啦啦队为大家打气，两个人跳起了大葱舞，不过他们也疑惑了，为什么我在跳舞啊？炼狱冲向了伊沃佐，使出了炎之呼吸奥义九之型炼狱，炼狱使出了最大火力迎击伊沃佐，炒面在火焰漩涡中燃烧着，炼狱把食材全都放上铁板，然后猛然冲刺，火焰快把四周烧掉了。伊沃佐变得极其兴奋，举起拳头使出了破坏杀面式，能够调停炼狱和伊沃佐打架的只有都恶圣咕噜咕噜。炼狱炒面显然吸引了甘露寺和炼雪的肚子，很想吃炒面的他们不小心肚子叫了起来，无论是驯兽狼还是伊沃佐注意力瞬间转移，然后就因为失控产生了爆炸，女生被这样的意想不到的结局弄得又无语又尴尬，驯兽狼失败的跪在地上，心情低落的放下手中的两把锅铲，被毒恶声影响了，导致没能吃过所有炒面。伊沃佐得意极了，嘴巴里还有没有吃干净的炒面残渣。我知道了，凶手了。但是由于伊沃佐不是吃货，吃的面量过多，变得胖胖的，仰躺在地上。是我赢了。炼雪着急死了，不知先生吃的太多了。后来伊沃佐抵抗不住满满的饱腹感，在炼雪的陪同之下呕到乱七八糟。继炒面事件之后，泥豆子拜托香奈乎帮自己弄回双马尾，然后豆子打算独自游走祭典，在游走途中发现了一个捞金鱼摊位，由于未玩过所以很好奇，就想要试试。泥豆子一手拿着捞鱼超王，一手拿着容器，全神贯注地玩起了捞金鱼游戏，估计是被无良商家给欺骗了，刚捞了两下三下网就破开了。泥豆子拿了破的超网放在眼前，有一点点小惊讶，是的，事实证明他碎得很彻底，已经无法挽救了。泥豆子那一脸碎的小表情与这丝毫不敢恭维的超王质量比起来，哎，真是越发可爱呢。现在能做的只有等待金鱼自己游上来了，不知道直网怎么会这么容易穿，泥豆子感觉到很新奇，不过不要紧，还好有15个网可以玩。泥豆子将破超网放在旁边的篓子中，拿起一个新的抄手准备开始，相信自己一定可以捞到金鱼的，一边捞一边试图给小金鱼们洗脑，金鱼乖乖快点上来。眼瞅着就要成功了，超网又不争气地破开了，
还好泥豆子有着不放弃的精神，敢于屡败屡战，他将破超王搁在篓子中，再次拿起了新的超王，开始第三次挑战。尽管泥豆子已经很投入了，但依然还是捞不到金鱼。泥豆子的眉头已经开始微皱，已经没有了那一开始满满的自信。只有这样，泥豆子屡战屡败，屡败屡战，篓子里的破超网越来越多，已经是第七次挑战了。泥豆子的表情也表现出了自己已经失去了耐心了。由于泥豆子的玩法不对，在纸网长期泡在水里等金鱼上门，所以才使超网一次次破损，结果就是重复了32次都是白果，身边的篓子里装满了破超网。泥豆子的表情也变得十分扭曲了，眉头紧皱，眼神逐渐空洞绝望，身体也瑟瑟颤抖着。只能说店家应该庆幸泥豆子没有用暴雪炸了这间店，毕竟这次泥豆子已经有了充分表演耐性，可惜纸网却不奈何呀。没有这个耐心就是了，被一次次的失败打败之后，泥豆子终于忍不住了内心的沮丧，愁眉泪眼，泪水在眼中打转着。善意看到豆子心疼不已，泥豆子让我来帮你啊。善意的形象的确十分憔悴，两眼红肿，毕竟在炒面篇善意可是没少哭呀，这也就算是哭了一桶眼泪后的重新振作了。山印估计心想着下一回一定要帅气出场吧。为了挽回炒面篇给泥豆子的留下坏的形象，山印决定要在泥豆子面前展示出自己超 man 超帅气的样子，然后令泥豆子对自己鬼迷心窍，深深的爱上自己。其实这一切呀都在山印的计划之中，这不表演的机会就来了。只见山印手一挥，使出了雷之呼吸一直行，霹雳一闪32连，池子里的水都是直蹦而起。山鹰心想要把泥豆子捞不到的金鱼全都捞起，既然泥豆子捞金鱼失败次数32，那么自己也就捞这个数量好了。这个时候山鹰将霹雳一闪提升至了极限，或许是由于威力太大，所以速度超快，感觉只是捞了一下32条金鱼就腾空而起飞到空中了。好在最后鱼儿们都平安地落到碗里，不得不说呀，山鹰的活跃令观众都忍不住拍手赞好呢。一旁的泥豆子看见善意这番操作，哎，都惊呆了，而善意则是表现出一副低调的样子，只能说哎，这个耍酷真的是到位啊。蝴蝶忍向义勇施展手指攻击，刚想用手指戳过去，却被义勇用本子挡下了，然后忍气不过就一直不停地嘟囔着讨厌你讨厌你讨厌你，虽然嘴上不咬人，但脸上那宠溺的微笑却出卖了人。义勇的故事又要开始了。义勇将书举到眼前，全神贯注地看着，心想我记得书里好像有叫醒他的方法。话说万恶之泉就是这本书了，义勇却把它当成圣物供奉着。义勇当时买下这本书的初衷只是想知道不被人讨厌的方法，不成想书的内容到后来就偏题了，开始教别人撩妹的技巧，但是义勇把这个内容误以为是正确的，于是非常投入地去钻研学习，结果不知不觉这本书就成了助义勇攻略忍的宝书了。不过能让直男开窍的书成为宝书，哎，也可以说是当之无愧了呢。忍被义勇偷袭晕倒后终于醒来，忍感觉到自己头躺着的地方很安心很舒服，满满的安全感。当脑袋逐渐清醒时，忍才发现自己竟然躺在义勇的大腿上，哎呀，瞬间就变得面红耳赤，内心无比激动。我现在躺在富康先生的，难道说这就是传说中的西枕？忍并没有立刻离开义勇的西部，而是面对着传说中的西枕，内心在持续亢奋，甚至身体都有些激动的微微颤抖了呢。忍此时内心不断的呐喊，是谁都好，请解释这个状态呀。事已至此，忍还不愿意承认自己躺在义勇腿上内心很安心这件事儿。而义勇呢还在研读着他的宝书，貌似没有注意腿上的人此时激动难安。其实人躺在义勇大腿上这件事儿也是书上教的，义勇只不过是照着书中教学做的罢了。为了看看这个男人还能耍出什么新花样，人决定躺在西枕上姿势来偷听义勇说话。只听义勇自言自语道，原来叫醒他的方法是这样的。人内心十分好奇书中所说的究竟是什么馊办法呀。这时义勇又一本正经地说，总括而言就是吻他呀。书上则是介绍的比较详细了，有吸枕时吻对象可能会弄醒他。
要听的是叫醒自己的方法，竟然是接吻时，吓得人心脏一跳，内心狂呼又来了。伊忍的性格当然不会坐以待毙了，只见忍一个反扑，将义勇扑倒在长椅上。忍指着义勇当成宝贝的书说，义勇先生，我认为这本书极度危险啊，需要烧毁的。义勇快速的回绝，不行，这本书是我的生命。双方就维持着这个姿势进行了辩论，或许是因为太紧张了吧，两人的身体都有些发抖了。忍尴尬的笑了笑，都是这本书的错，害我想太多了。不料义勇这个奇葩竟然摆出了一脸无辜的样子，用正太用的口吻说，哦，忍姐姐手指很可怕，请不要欺负我。义勇以为忍会对自己的小孩状态没有抵抗力，没想到结果是大相径庭的。义勇又成功惹忍生气了，生气量表下的忍怒气冲冲地指着义勇说，富刚先生找茬吗你。害羞量表下的忍则有些羞涩地指责道，富刚先生。义勇本还想着反击，但是忍这次不同了，生气量表已经远远超出了害羞量表。接线忍勃然大怒，指着义勇说，你是在故意找茬吗？此时忍的生气量表突破了临界点，他先收回了笃定义勇的手，然后准备阴阳指对付义勇。义勇故意激起忍的情绪，让忍被小孩勇蒙的，这不自作自受的下场就要来了。指了义勇几次之后，忍惊讶地发现，啊，原来如此，富刚先生这么害怕我的手指啊。然后忍一脸坏笑的小声说道，不用担心啊，姐姐会让你克服手指恐惧。被戏弄的人忍无可忍，又发泄内心的怒火了。只见忍将两只手指轻轻贴在一起低语，要加哦，姐姐的特训很辛苦哦。然后莫名其妙的，他的背后出现了火光，这便是指之呼吸的前奏。忍的 S 属性觉醒了，只见忍的手指瞬间数量多如繁星，好像一个千手观音啊。看到忍的这个造型，义勇在内心的阴影再次浮现，想必忍现在的心情一定很痛快吧，毕竟之前一直受义勇的突袭，现在终于是属于风水轮流转了。见识过忍的厉害的义勇，一时半会儿又想不出什么来应对鬼主意了，便试图求饶，蝴蝶，我错了，这会死的。得到的却只是忍两手指尖的相对，诡异的笑着说，不用害怕，姐姐我会好好疼爱你的。周围的具象化的手指们正处于待接状态，指向四面八方，只等待忍的一声令下便会去攻击目标了。很快忍便动手了，具象化的手指们听从忍的命令连击义勇，义勇想要逃脱却被手指阻止了，只能选择乖乖承受攻击了。被手指狂戳的义勇哇哇的乱叫，住手。此时忍的心情可是十分痛快呢，毕竟亲手教训义勇的感觉很爽啊。具象化的手指们除了堵义勇的脸部，还拉扯义勇的嘴唇，看义勇被折磨的直叫。一只具象化的手指得逞的比划出叶的手势，忍开心的笑着说，我有手下留情哦。的确忍已经相比之前手下留情很多了，毕竟没有把义勇的颜面弄坏，哎，这也是义勇唯一侥幸的地方了。很快忍便动手了，具象化的手指们听从忍的命令狂戳义勇，义勇想逃脱却被手指们阻止。住手。此刻忍的心情可是感到十分痛快，毕竟亲手教训义勇的感觉很爽呢。具象化的手指们除了义勇的脸部，还拉扯义勇的嘴唇，看义勇被折磨的直叫。忍当然不会这么轻易放过义勇了，只见舞者们还有拉扯义勇口的，钻他的头的，还有拍丑照的，做生理手势的等等。忍不停地问义勇，逃不投降？不投降嘛，那就继续了。最终义勇双手被忍抓住，动弹不得，连手上的书也被没收了，哎，真是可怜的义勇啊。忍的具象化手指对义勇的影响实在太大了，义勇时常梦到忍用具象化的手指折磨自己，然后便猛地惊醒，发现是梦境后瑟瑟发抖的感慨，手指好可怕，蝴蝶更可怕。记得义勇之前抱走忍去庆典附近一个比较坚硬的长椅休息，忍由于欺负了义勇大快人心上瘾了，所以竟然忘了观察四周环境有没有人过来。这时候只听到一个华丽的声音说，还好正好没人在，不用担心影响其他人。随后一个娇滴滴的女声传来，但是在这里还是有点不太好吧。
人突然反应过来，明显是有些慌张了。糟了，有人过来，自己现在还坐在义勇的身上呢。来人正是还穿着女装浴衣的天元和他的一位小娇妻，人已经来不及回避，所以就和天元撞了个正着。此时人只庆幸幸好不是被香奈惠看到，不然自己都想找洞钻进去了。而天元也没料到人会在这儿，恰好看到的画面就是人骑在了勇身上。天元内心不禁感叹，哦，最近年轻人都玩这么刺激吗？嘴里困惑地嘟囔着，哦，任和富刚在这里做什么呢？而他的老婆看到这个动作羞红了脸，人大惊失色，脸迅速红扬起来，慌张地嘀咕着，怎么办啊？而在忍身下的义勇也是双手紧张的颤颤巍巍，也害怕天元会告诉姐姐这些，所以急忙伸出手作势解释，你误会了。但殊不知他那面如桃红的脸颊已经出卖了他。忍还在为自己解释着， 天元先生，事情不是你想的。但忍仍然保持着跨在义勇身上的姿势，而且还握着义勇的手腕，这解释隔神谁也不信啊，就连义勇自己都无语至极，连飘出的灵魂都表示十分嫌弃呢。虽然天元和自己的老婆恩爱的时候也差不多如此，但是天元还是比较识相的，他知道这个时候离开现场才是最好的选择。我什么都没看见，你们继续吧。义勇觉得委屈，便去找天元主持公道。看着义勇一脸的伤，天元坏坏的问，所以发生了什么事？是谁先动的手啊？义勇立马指向了人，我才没动手，是他。看着满脸红印子的义勇忍不住想笑，富哥先生，想问我在先的。哎，两人各执其词，天元也很无奈呀。见天元不站在自己这边，义勇生气地说道，他利用朱古力夺走我的初吻。人笑着说不出话来，只是用手指指向义勇。过了一会儿，人吐槽道，你真的很讨厌。义勇反驳道，我才没有被讨厌。天元一脸嫌弃地看着两人，哎，笨蛋情侣啊。义勇和人吵架告一段落后，与随天元想起了蝴蝶忍之前拜托自己做的事，虽然不是什么高难度的任务，但是天元还是十分的伤心的。对了，你拜托我的事完成了。忍一直在期待结果，一听到完成了更是忍不住的兴奋，真的，给我看看到底是什么神秘任务呢。香奈惠和石妮离开了炼狱炒面摊位之后，在祭典走了一会儿，便上了车走去比较近的地方休息一下。香奈惠那俏丽的脸庞，一双晶莹剔透的眼眸和羞涩粉红的脸蛋映入我们的眼帘。在小树林的深处，香奈惠羞红了脸，倚靠在大树上，石妮也是羞红了脸，慢慢的靠近香奈惠，霸气的说，很吵，别想看我。香奈惠开心的夸赞，哎呀，不死穿金意外的很大胆呢。石妮当然选择反攻了，霸气侧漏的给香奈惠来了个树洞，竟然敢取笑我，不要后悔啊。被树洞的香奈惠心跳加速，面红耳赤，藏不住的害羞感，调侃道，神奇的样子真可爱呢，这画面太羞耻了，接下来会不会打马赛克呢？这时突然抬出三个头来，小青、小橙和小菜菜，有一个游戏的任务，那就是去偷拍香奈惠和石妮。虽然知道偷拍香奈惠有点不好，但是抵不住他们的好奇心啊。于是三位女孩就爬上了树，像狗仔队一样进行偷拍香奈惠和石妮的亲密照片，然后再传送给天元。小菜菜自言自语道，哦，天元叔叔拜托我们。小橙吩咐两个姐妹要多拍些照片哟。小青也十分喜庆，快来看，香奈惠小姐害羞起来了。在三小只共同努力下，顺利的在没有发现的情况下完成了拍照任务。原本还想等他们离开之后才下树的，但是香奈惠和石妮接下来做的事让三小只也是羞得满面通红呢。小菜最惊讶的，哦，看到不该看的画面了。小橙也是附和的，哦。小青还装模作样的自责起来，哦，有点对不起肖大慧小姐。他们究竟看到了什么让人面红耳赤的画面呢？让我们接着看。虽然三小只嘴上这么说，但身体依旧很诚实，还是拍下了那羞羞的一幕交给了天元。天元的手机也在持续更新的新的照片，将拍下来的照片拿给人看。哎，聊的照片啊。人十分满意的赞叹，做得好啊。看着照片，人止不住的傻笑，人的内心想，报答姐姐的时机来了。那里是报答姐姐啊，因为忍之前都是被香奈惠捉弄，现在好不容易抓到机会让姐姐也感受一下自己当时的感受，报复一下姐姐罢了。这种事儿当然一分也耽误不得，
人火速把陆雪传回来的照片整理好并发送至了全球，很多香奈会的追随者看到照片后都随即崩溃，毕竟香奈会在他们的心中是女神级的人物呢。香奈会和石妮亲密完之后，突然听到有人大叫自己的名字，然后就突然出现一个身影并追着两人。香奈会蒙圈了，不断质问和石妮是什么关系等问题，但此时的情况唯有逃跑才是最好的选择呀。经过了一段你追我赶，二人终于成功摆脱了跟踪者，跟丢了人的狗仔多少有些焦急，他们应该跑到那边去了，这可是大新闻啊。好不容易甩掉跟踪狂的香奈会和石妮两人正气喘吁吁地躲在草丛里观察情况，莫名其妙的被人狂追，石妮不禁发起了牢骚，那些人是什么鬼，怎么会知道和你有亲密接触啊。香奈会也是不明白啊，扫的是上气不接下气，真伤脑筋啊。画面来到了富冈义勇这边，宇泽天元一脸惊讶的看着，接着就是满脸红印子的义勇，一脸委屈的指着人，他利用朱古力夺走我的初吻。人指着义勇苦笑不得，说不出话来。事情追溯到了那天晚上，石妮看着眼前这个缩小版的义勇，也是充满了疑惑。晚饭前就已经想问，有没有人可以解释一下到底发生了什么？明明是边缘化的化身，讨厌的面孔，欠打的性格。这现在居然是正太，你到底吃了什么鬼东西？富冈哪有这么可爱啊？石妮一脸不可思议的看着眼前可爱的义勇，小义勇也是半懵的状态，呆萌呆萌，十分让人喜爱呢。暴躁的石妮对香奈会再现强烈要求：你可知道怎么样把它变回来吧？假如那只野猪也是通过接吻变回来，哎呀！香奈会看着石妮这抓狂的样子，也是笑得很开心呢。哎呀哎呀，虽然我也是这样想的，但是人讨厌接吻，所以解除的方法还是别的嘛。说的没错。香奈会目光转向了蝴蝶眼，问道：哎呦，好家伙，人的脸此时涨红的好像猴屁股呀，这是得多害羞啊！看来被石妮给说中了，香奈会便将忍向前推去，时间不等人啊，姐姐我很想看呢。忍用力表示抵抗，等等姐姐。费了九牛二虎之力，终于把忍推到了正太勇面前。哎呀，起没用。忍看着眼前的正太，越发害羞，面红耳赤的。小勇看着眼前，张问号脸。忍姐姐和香奈会姐姐在做什么呢？忍突然间感觉到气氛有些异常，一转头，果不其然，忍的大家听说忍要亲吻富冈义勇，所以都八卦的举着手机疯狂拍摄忍和小勇两人呢。众目睽睽之下，忍有点慌了。忍拿着心形的盒子弯下腰来表示给义勇，富冈先生还记不记得这个盒子的事儿？义勇看了眼眼前漂亮的忍姐姐，多少有些害羞，他更多的还是疑惑与不解。不好意思，我不记得了，请问这个盒子是干什么的呀？把硬币一滚，那么富冈义勇到底是如何变成现在这个样子呢？一切还要从情人节那天说起。忍送给了义勇一盒朱古力作为礼物，为了确保义勇吃下去，忍送完礼物后趴在门口偷看，并且低声嘟囔着：“快吃吧，吃吧，吃吧，吃吧。”没想到吃了朱古力的义勇突然间就变小了。香奈乎惊呼道：“师傅，发生什么事儿了？”人此时一眼是很明啊，含糊其辞：“这是药物的副作用吗？”然而此时最蒙圈的当属义勇啊，一脸小无辜，用小奶音瑟瑟发抖的询问：“什么？这里是什么地方呀？你们是什么人啊？”见到影这个样子，人多少有些慌张和不可思议了。影变成小孩子了。失忆的影整天也不与人多接触，只是在角落里抱着自己喜欢的鲑鱼抱枕。而对于泥豆子来说，突然出现一个同龄的小孩子，内心非常兴奋，便拿着人的手指抱枕去逗弄影，想和影一起玩耍。可惜影对于手指很深的阴影，所以面对豆子的交友，影只是感到恐惧和害怕。由于实在太害怕手指了，勇便起身躲到了忍的身后。可是泥豆子不明真相啊，还以为自己被讨厌了呢，随即就十分委屈的哭起了鼻子，边哭还不忘拿手指指着勇，表示对这个男孩子的不满。一边的炭治郎看着妹妹的小样子，简直是哭笑不得，场面显得十分有趣。由于勇对手指的阴影太大了，以至于晚上不敢一个人睡觉，来到忍姐姐的身旁，抓着忍的衣角，可怜巴巴的看着忍。忍姐姐，手指好可怕，我会发噩梦的，可以一起睡吗？还没等到忍答应，姐姐香奈会倒是迫不及待地撮合上了。哎呀，你们关系真好，今晚加油啊！
好家伙，边说香奈会还边竖起了大拇指，哎，真老司机无疑了。冉雄红了脸，姐姐不要说这些人误会的话嘛。但是最终还是妥协了，和易容一起睡。跟男人睡在一起，人内心啊必定十分紧张，可小正太倒是好，沾上枕头就呼呼大睡了。人内心不禁吐槽道，为什么事情会发展到这样啊？福冈先生，开玩笑，这么快就睡着了？时间也不早了，人拆开头发，轻手轻脚地钻进了被窝，最后还是一起睡觉。啊，完全睡不着啊。人看在躺在身边的小正太，不断给自己做心理工作，以舒缓紧张。没事，晚几点，只是睡觉，没有别的。不料这时，突然扔了他最喜欢的鲑鱼抱枕，抽出胳膊抱在忍的身上，头顶还冒着小爱心。结果忍整晚都没有睡过觉，一直维持这个状态直到早上。回想起那时发生的事情，真是自作自受呢。另一边，香奈辉的手机突然弹出了一条突发新闻的提示，而定睛一看，突发新闻所拍摄的相片竟然是他和石妮的亲密照。哇哦，看着自己被曝光的亲密照片，香奈辉顿悟了，被偷拍了。哎呀，这些照片是我和不死川君的，而且似乎网上疯传有足本版。香奈辉又往下翻了一张，更害羞的是两人接吻的画面了。哎呀，不可以给不死川看到啊，难道之后发生的事也被……想着香奈辉心越发慌乱，忍不住手抖，头顶也冒出了冷汗。香奈辉越发紧张，想赶紧消除这些照片，这绝对不能给不死川君看呀。但是香奈辉那手忙脚乱的样子太过于明显，所以引起了不死川的怀疑。不死川疑惑地看着香奈辉，而香奈辉也心知肚明，这些照片被石妮发现只是时间上的问题，很快应该是已经被发现了吧，毕竟网络的威力十分强大呢。香奈辉不停地摆弄着手机，心想这绝对不能给不死川君看啊。见香奈辉一直鼓捣着手机，不死川不耐烦地催促道，要走了，现在不是看手机的时候啊。香奈辉被石妮突然的说话吓得手一哆嗦，按下了影片，然后手机便开始播放影片。香奈辉想赶紧退出，却又被手机上那令人羞涩的画面整得面红耳赤，心想糟糕了。看香奈辉手忙脚乱的样子，石妮起了疑，瞟向了手机屏幕，好巧不巧正好看到了香奈辉手机里正播放着和自己亲密的影片。石妮霎时面色发青，黑下了脸来。感受到石妮发出的愤怒气息，香奈辉连忙解释，不死川君，想澄清，我没有。随即石妮的脸刷的变红，质问香奈辉，你拍了照片和影片并发放吗？石妮认为是香奈辉把影片拍了下来并放到网络上，甚至为此和香奈辉争吵起来，这一下误会可大了。面对石妮的冤枉，香奈辉十分委屈，险些都要哭出来了，我真的没有这样做。暴躁的石妮哪管什么怜惜女孩子，朝着香奈辉暴吼，那到底是谁发布的呀？香奈辉也许实在没招了，所以只好把所有原因都推给了忍，应该是忍吧。知道是忍一直在捣鬼，石妮更愤怒了，又是这个家伙。此时很久没有出场的炭治郎和香奈辉两人正在逛祭典，然后靠着炭香的嗅觉和视觉无意间发现了风花。而还在石妮吵架途中的香奈辉突然被人叫了自己的名字，香奈辉姐姐。香奈辉闻声心头一紧，惨了，难道是人吗？石妮和香奈辉两个人都紧张的直冒汗。这时一个身影出现在了面前，为什么你们会躲在草丛里啊？由于探长和向外户还没有看网络上的新闻，所以还不知道他们为何会在草丛里。见识香奈户和炭治郎两人也算是松了一口气，一边庆幸幸好不是人，一边解释道，我们只是在找东西而已。刚刚与不停找香奈户的记者们恰好擦身而过，香奈户便告知了香奈户，对了，刚才有很多人想找姐姐呢。石妮一副张牙舞爪的样子嘱咐着，和他们说我们不在这里。虽然安全躲了这么久，但是忘了人有一种叫做第六感的东西，既然香奈户都已经出现了，那么人出现只是早晚的事儿啊。所以风花他们预感到人已经在附近了，香奈户表情稍微有些许的严肃，降低了声音，有种预感他已经在附近了。石妮也是安静了下来，注视着周围的环境，同感啊。风主花主二人预感越来越强烈，不得不说风花的预感真低准，人的确已经是出现在后面了。蝴蝶忍由于恐怖电影里跳格接近风花，但当他们一转头时却又消失不见了，然后又突然出现在他们的前方。
风花现在的心理状态就好似处于恐怖电视男女主角，一方面要躲避记者，另一方面希望不要被忍发现。但是对付忍这个头脑机灵的柱可是件不容易的事儿哦，所以最后还是被发现了。忍手上的摄影机是香奈会的，用姐姐的器材去对付姐姐，想想可真是有趣呢。正所谓风水轮流转，忍现在和一群吃瓜群众还有记者正在疯狂的拍摄中，而被围堵的石妮和香奈会二人可谓是想要逃却逃不掉，简直是苦不堪言啊。此时的忍可是玩嗨了，成功报复了姐姐的忍满脸洋溢着得意的笑，并且用上次香奈会的对白怼了回去。香奈会内心感叹道，有种似曾相似的感觉呀。石妮则是对一堆怼脸的摄像头也是手足无措，你们是姊妹吧，想办法了。十分了解忍的个性，香奈会可没有信心呀，这个有点困难了。而面对这突然出现的一大堆人和摄像头，香奈乎和探长两脸懵啊。香奈乎十分困惑，发生了什么事情啊？忍呢可是十分开心呢，一边拍照还不忘调侃一下姐姐，晚安姐姐，你们继续吧，不用理会我们哟。他羞耻了，这简直就是当成了拍成人电影的现场啊。但是事与愿违才是人间常态，虽然忍的计划应该很完美，但总会有意料之外的事情发生。这不，忍连同记者在拍摄风花图中，其中一个记者收到了最新消息，那就是忍和友又有新闻了。哦，原来是胡一忍小姐在这里啊。嗯，被突然叫到的忍停止了拍摄，疑惑的看向说话的那个记者。这下记者发问，哦，在网上有传你和富冈一友发展到下一阶段，是不是真的呀？啊，忍一脸的蒙圈，面对这突如其来的惊喜问题，他以为是自己听错了呢。记者们可是有备而来呀，绝对不是空口无凭。一个记者举着手机示意忍，你看，荧幕上的画面正是忍骑在应勇的身上。忍此时惊到磕磕巴巴，什么？一旁正在幸灾乐祸的香奈会没忍住笑出了声，不难理解，这此刻最开心的莫过于香奈会了。而忍此时可是百思不得其解，到底是谁发布的新闻呢？突然，欲随天人的脸庞出现在了脑海中。嗯。人猛地怒气上头，脸黑了下来，心里吐槽道，天鱼先生你出卖我。就在这时又出现了神反转，一个记者指着站在一边两眼茫然的香奈乎，还有他，又说你男朋友一脚踏两船啊。当记者呈上照片时，所谓的第三者亮相了，竟然是穿着女装浴衣的无一郎啊，这就有点离谱了。香奈乎也是惊愕的无话可说，这究竟是怎么一回事呢？天元这个家伙在受忍拜托拍香奈会的同时，也接到了香奈会拜托他拍忍的要求，顺带也是拍了些香奈乎和炭治郎的。于是天元一口气得罪了蝴蝶三姊妹的和他们的男朋友呢。记者们还在咄咄逼人的质问香奈乎，对于你们之间出现第三者有什么看法呀，请回答吧。香奈乎此时显得格外的幼小与无助，好在这个时候炭治郎冲上去挡在了香奈乎的面前。炭治郎呵斥着那群不识趣的记者，请你们住手，你们没有看到香奈乎很困惑吗？因为被炭治郎保护自己的英勇行为感动到了，香奈乎心跳加速，捂着嘴温柔的庆语，炭治郎。炭治郎展开双臂挡住那些讨厌的八卦记者们，便扭头转向了香奈乎喊道，香奈乎，请你和香奈会和忍先行离开，这里有我富冈先生和不死人先生去阻挡记者他们吧。被提名的义勇有些诧异，被发现了。不死川则一脸不情愿的反抗，开什么玩笑，把你揍飞啊。香奈乎还是有些担心炭治郎的，忍和香奈会则是一人拽着香奈乎的一只手连忙跑，忍有些着急的催促道，香奈乎别看了，快跑啊。香奈会临走还不忘给男生们加油打气，男生们加油啊。看着三位女主角就这样驾着祥烟跑路了，记者们不甘心的呼喊着，哎，别跑啊。而奋战在一线的炭治郎也是十分的辛苦呢，一边的义勇一脸的生无可恋，你才是啊。一边不死川竭力想要逃跑，你放手啊，自惹你自己挡过够吧。真是同情炭治郎这个小可怜呀，竟然摊上这么两个不省心的队友。安全逃离记者们的人正杵着下巴，正回想着刚才发生的事情呢，越想越愤愤不平，可恶，还以为这次计划万无一失，谁不知被天元先生出卖了。忍经过这件事儿，可是对天元满心的怨气。漫画作者为大家整理了一下《忍》的第二个合集，主要说明忍为何要爆炸解析的原因啊，
成交了上个合集，忍制作了朱古力，他勇变成了小孩。这次是变回来的方法，忍呢其实可以不用众目睽睽下进行的，只是香奈会故意逼忍这么做，所以才促使忍之后要报答姐姐的剧情。如何把义勇变回原来的样子呢？忍呈上了一个熟悉的金型巧克力，忍诚恳地表示歉意。风哥先生，首先向您道歉。道歉？正太义勇小声地疑惑着，忍接着解释自己道歉的原因。因为情人节时赠予的朱古力异常的副作用，令你变成小孩，幸好盒子里有解药。忍从盒子中取出了一颗朱古力，瞬间脸红了，言语也有些慌张。不过需要两人合力才有效的，这个朱古力有机关，把两边往逆时针旋转，然后再往前推就可以了。但是说着忍突然停了下来，正太义勇好奇地接过了话茬。但是面对影的追问，忍刷了一下面红而去，说话都磕磕巴巴起来，要用嘴巴咬着朱古力。此时忍的脸的温度估计都能烫熟鸡蛋了吧。哎，身为正太的小义勇哪里能懂什么羞臊呢，还在天真的抽着脸蛋在脑海中联想画面呢。想了一会儿竟还兴致勃勃地说，虽然不是很明白，但是似乎很有趣。不仅如此，小义勇已经把朱古力含在了嘴里，并渴望地看着忍，但是忍的内心也是忍不住忐忑，不要一直看着我呀。长痛不如短痛，忍闭着眼睛靠近了义勇，成功咬住了另一边的朱古力。朱古力的一边与忍的嘴唇温度感应，一边与义勇的嘴唇温度感应，便发生了逆时针旋转，成功调和出了解药。此时一边的香奈会可是激动得不得了啊，哎呦又是解药。香奈会发声八卦主播在特发新闻上播报了忍和义勇的画面新闻，这个事件引来了多人的围观和拍摄。话重点的是，双方维持咬住朱古力已长达一分钟。面对香奈会的调侃，忍是又羞又气，姐姐不要再捉弄我了。突然情绪激动，掷在桌面上的手一滑，嘴中的朱古力滑落，两个嘴唇紧紧贴在了一起。没错，就是这么歪打正着，忍和义勇接吻了，更猛的还在后面，忍的身体失去平衡，然后便向下倾倒。面对如此劲爆的场面，大家都在举着手机疯狂拍摄。这时药效发挥了作用，义勇逐渐清醒。这是什么情况？见忍正趴在自己身上，义勇问道。忍，蝴蝶，你要趴在我身上到何时？忍低声回应，再等一会儿。面对忍的不离开，义勇这就突然开了窍，用手轻抚着忍的后背。哎呦，你年纪不小了，还要让人哄睡吗？这是爱撒娇呢。感受到忍的身体正在颤抖，义勇还以为忍是在闹小脾气呢，便赶紧唱着催眠曲哄睡。这次却在唱着摇篮曲，边唱边像哄睡小孩子一样拍拍忍的后背。睡吧睡吧睡了吧。过了一会儿，忍缓过来，起身笑着说道，福冈先生还是那么讨厌。忽然耳边传来了咔嚓咔嚓的声音，忍的脸霎时变色，估计是忘了自己所处的场合了吧。见忍停止了动作，香奈会还在人群中起哄，你们继续了，别管我们啊。义勇这个呆木头脑子害羞地说道，还想逃跑？忍心想，我同意。不过此时忍的纤纤玉指附在义勇的双唇上，加上姿势的原因，让忍的身材格外显得前凸后翘。身下的义勇因为突然变回大人，衣服都被冲破得破烂不堪，所有的要素一结合起来，这画面就难免让人浮想联翩了哟。接下来我们看忍过生日的时候，富冈义勇是做了什么惊天动地的事儿啊。忍今天很早就起床了，原因是想听听义勇会不会又对自己说你又老了一岁之类的话，这样就可以名正言顺的痛打义勇一顿了。见到义勇刚刚起身，忍没有理会太多，便满心期待的问富冈义勇，富冈先生，知不知道今天是什么日子啊？睡眼朦胧的义勇迷迷糊糊的，早上好。义勇此时的状态受副作用的影响，仍然是小孩的义勇思路，所以自然就用了小孩的行为给忍送礼物啦。突然上前亲了亲忍的额头，然后稚嫩的说，对了，生日快乐忍姐姐。估计忍都被这小声音萌化了吧，脸颊有些发红，愣在原地，而后劲儿上来了，脑袋过热，忍全身变红，夸张点说都快熟了吧。不过人的内心还是很开心的，至于灵魂啊，都开心到出窍了呢。这可是有史以来啊收到过最害羞的礼物了，是个人都扛不住呀。好了，今天的小剧场就说到这里了，下一集富冈义勇会不会用强吻的方式阻止狐狸忍的手指呢？让我们拭目以待吧。喜欢鬼灭之刃同人漫画的小伙伴，记得订阅点赞加分享小剧的频道哦，爱你们呢。